哦，这下面呢，给大家就是表彰。简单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韩哥。哇，看到你们这么热情，能来到现场，真的很感谢。就今天也很开心，很幸福。对，今天能为大家唱歌呢，我觉得是一个很宝贵的时间。好的，下一首歌叫《心疼》，闭嘴吧。 好，那我尽快开第二场演唱会，出第二张专辑，来到。